第八课，课文小芳过生日。明天是小芳的生日，小芳打电话给小亮。小芳说，小亮，明天是我生日，请你来我家好吗？小亮说，好啊，我会唱歌给你听。小芳说，你要唱什么歌？小亮说，我明天再告诉你。小芳说，好啊，你明天一定要来。